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汤包。今天我们要玩一点麦块，然后我们今天要来玩的就是一个最原味生存。我来开一个新的系列，叫做麦块日记。然后游戏版本是 1.9.4。然后在这个系列中，我会用一个非常一般的地图，而且 1.9 可以打中文，这很棒。麦块日记，不是这个麦啊。哎，刚才打对了，可是被我退掉了。可恶，这都看不到。哦哟，麦克风，然后把这几个退掉。快乐，好，总算对了。好哦，那我们现在是一个生存模式，然后都随机的开启作弊开启。因为有些时候可能会需要用到一些，到最后面会需要用到一些那个指令。好，那就这样子吧。那我们开始咯。这个系列中，我预计是1个月连载1集，然后不用材质包，不用模组，然后也不……等一下，这什么？你竟然就给我遇到这种奇奇怪怪的东西！等一下，这什么啊？这 1.9 有新东西吗？不知道，我们还是按照惯例先去砍树。哦，树好远哦。岩浆冒泡声、脚步声。1.9 之后多了右下角这个东西，还蛮喜欢的，好像是给就是听障朋友用的。先杀一只牛。一进到这个世界，就对这世界的生物进行了破坏。而且 1.9 还有那个 CD 时间，就有点麻烦。好。赶快去那边，哎，看到南瓜了，赶快去那边砍一些树。生存第一步骤就是砍树啦。南瓜也带一些走，哎，小麦种子，还蛮顺的哦，嘿，然后今天是第1集，预计是1集20分钟左右，然后1个月连载1集，我已经说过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没差，总之。先来砍树，一切不头齐。我好像从后面看到石头了，等我一下，我看。没错，我有石头，然后我要获得一下成就，而且难易度要调到困难。好，应该就这样了。好，我们继续。获得木头，然后大家可以获得基础成就。然后我已经看到后面有一个石头，大家可以去挖一下那颗石头。还不错。先砍个2棵树，会。不知道要说什么，没话好说。挖，神奇手手。好，我们先做一个合成台，获得成就基础啊，我放错了，呵呵，搞笑的。令人毛骨悚然的声音是什么东西啊？你像我背景音乐开太大声了，有点听不到我的那个麦块里面内建的声音。全做，会，先做一只木镐来，而且到底什么是令人毛骨悚然的声音呢？所以这底下搞不好有洞窟哎。不过我们是 1.9 打怪变得很困难，我还是不要随便去找洞窟好了，至少先挖到铁做一个盾牌再说。会，至少我们这次有发现野生的石头还不错，9个了，可以先做一个熔炉，然后烧，其实8个就够了。然后来烧木啊，我全部都做成那个了，忘留一些这个什么木头拿来做成那个煤炭、木炭啊，说错，木炭。挖，生存初期所有事情都很节俭。
不过我们就快要进入石器时代了。会，我们先多挖一点石头再把木镐拿去烧掉。会，好了。有一次我很搞笑，就是用手机玩生存的时候，然后石镐还没做出来，就直接把木镐拿去烧掉了。应该有一个煤炭出来了，木炭，每次都说错。丢出去了，嘿，放进去，有2个出来了。哎，我到底在干嘛啦？我今天真的是来搞笑的。那我们合成出我们的，我听到怪怪的声音，啪啪啪的声音。为什么少了一根木杆杆呢？不是照理说会做出4根吗？哦，飞到这边了。来做我们的火把。不用了，不用再烧了，不用再烧了。把这分解成这个，然后好，然后再去追把，不够，石头不够。会做一个石剑。虽然 1.9 的那个攻击力是斧头比较高，但是斧头的 CD 时间太久了，所以我还是会用石剑的。好，我们先去暴击。哎呀，真是不习惯这 CD 时间，不能一直点。打怪要变得有战略性的。好，我们先去获得一些食物。那个生存初期牛就对不起了。哎呦，吓我一跳。牛嘞，捡个树苗。而且我刚才看到奇奇怪怪的东西在那边。这是牛，会，好了，牛不只有牛奶，好快我们就获得这个成就了。好，刚才我把这个煤炭拿去烧那个我们刚才拿到的牛排，有6块，这样我们就不愁肚子饿了。好，我们继续往下。生存初期就是要往地板下面钻的。会，然后 1.9 还多了一个副手，会可以把东西放在副手，然后右键没有功能的话，就可以用右键来插，来使用副手上面的东西，像是这样，会超赞的。然后还可以变双刀流。然后我现在要做一个石斧。我还要再砍一些树，我觉得这样一定不够。龙如噼啪作响声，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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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。接下来是这种木头全部都挖。这棵树比较大有些那种很大棵树就很难砍，你要爬很高，然后在没有模组那种大斧头的状态下，就会砍到有点累。会。好了，我们接下来就可以进入地底开始穴居生活。那是沙漠遗迹吗？没有了，那只是自然生成的地形。好了，我们应该可以进入水底下了。哦，对了，我们刚刚有拿到小麦种子，我们现在来那个进入农耕时代，来进行一下。等下做错了，会农耕时间，我们来种个田。我记得那边有水，没错，这边有水。会，来这边种一下田。这边，又打到一个种子，然后我刚才拿到的种子有4个，这样可以打掉，改成我们的农田，就在那边定居下来了。然后把这种下去，会，好了，哇，我肚子饿了，跑不动了，赶快回去。又看到一只牛，害我有点想要打它的意思。先拿一块牛排出来吃。获得经验值也有声音的 ，cool。先不要浪费，暴击，再击，再击。嘿啊，这 CD 时间好烦哦。玩1.8玩习惯了。啊，好多牛，害我好想吃牛肉。暴击，暴击，一下就死会，果然斧头攻击比较强。好了，我们可以下去了，把我们的这些东西都带下去。
带到地底下，过一个在地底下的生活，然后就到第3集再出来，回到地表，有可能哦。会封起来。哦，就在副手。不好意思，我习惯这样擦。好啦，我们接下来就进入穴居生活了。我们继续往下吧。会。哎，我刚才破图一下，还有吓一跳。哇，往下。这个系列中我尽量不会剪接，虽然我平常也没有什么在剪接的，但是因为这个是什么原味生存，打到历史，不过没什么用，碎石啊，说错，所以我是基本上我是不会剪接的。好，我们是不是该做个铲子啊？好，我们来做个铲子。等一下，刚才那边是不是有东西？不管，先做个铲子，先把全套10字工具都做出来，然后。好，我有洞窟了，吓死了！我现在不想进洞窟，1.9的生存是很可怕的。那个随便一只窟窿都可以把你搞死，而且为什么我损血啊？哦，我刚才摔伤。好哦，不要出现洞窟掉下一只窟窿，我就 GG 了。窟窿变得 AI 超高、超强、超聪明的，而且这是我第一次玩1.9生存，以前都是玩1.8。突然改版有了这 CD 时间，还有点不太习惯。哎，我听到僵尸的声音了。哎，挖到煤炭了。可是我现在小心一点，挖洞窟就把它补起来。我现在要小心一点，不要就是跟怪物搏斗，因为什么令人毛骨悚然的声音是什么东西啊？有点恐怖。我怕这煤炭后面就是什么怪物之类的，一打开就一直苦一怕看着我，我就吓死啊！然后最好不要后面有人来绕背。哇，我们现在挖到煤炭了，不愁煤炭了，这些煤炭够用我们一阵子。现在就铁，现在就希望可以挖到铁，然后就挖到铁啊。所以刚才那个僵尸那些声音应该是在这里，因为再下一点我就没听到了，这边我都没听到了。来，我们挖一下铁。挖，我们待会就把熔炉拿出来烧一下我们挖到的铁。生存小知识，不要挖自己脚底下的东西，有点暗了。会，我们待就是，哎呦，按错，我们待就马上做出一个盾牌，盾牌，我们待就马上做出一个盾牌来。啊，按错了，我是想要放火把。会，因为我真的很怕生怪，小笼包有点胆小。会，这是完美主义的现象，就是挖的东西都要堵起来，堵回去。好，我们可以把铁拿出来烧掉了。会，对，说好要烧铁的，那我们先挖11格那边好不好？我个人习惯在那个11格那边进行一个鱼骨挖矿的动作，因为那边最容易挖到一些就是很强的矿，像钻石啊、铁矿之类的，11层所有矿物都会出现。我觉得那边是最容易挖到好的矿物的地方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往11层出发。那我最近其实正在学习那个剪辑软体的使用，因为很多人嫌弃我的影片就是直接这个影片播出来没有后置，很多时候我都没有后置，但是其实我还是有稍微，不能说稍微啊，就是我还是会稍微弄一下下，像我的 Slither Reel 1我就有后置，然后其他都没有，因为我觉得后置之后，其实我可以后置，只是因为后置之后档案会变得很大，而且画质好像会差一点点，就会被压缩一次，所以我还要练习一下啦。我稿子挖爆了，我还要练习一下怎么使用后置软体啊。就希望未来我也可以变成一个后置小达人，然后做一些很棒的特效。好，
然后顺便把熔炉放出来，这边烧一下铁。哇，瞬间就43个煤炭了，放2个进去应该够。哇，我们现在已经超多煤炭的了。我们先在这边暂时当一个我们平常就是一个小家，待会再上来领这些煤炭的铁锭。好，我们继续往下。嘿，36格了，11格就不远了。是 F3 有点挡视线，我还是把它关掉好了。等到我们有铁装全套之后，再去跟怪物搏斗，这是比较保险的方法。不对，应该说，等到我们有那个盾牌之后，盾牌真的超强的，不是我乱说，真的超强。会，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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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又是煤炭。又要来挖煤炭了，煤炭，我来喽！就一路上都是煤炭，好像都没有遇到什么铁。有啊，有1窟了，铁，我比较想要铁。不过煤炭已经不错了，哎，不要挖自己脚底下的东西，等一下底下是岩浆或者是什么怪物堆，就完蛋了。真的，右下角它显示这附近有岩浆冒泡声，有点怕怕的。可是好像没有很远。不，没有很近啊，就是有点远啦。而且现在挖矿好像挖一下，它会有那个 CD 时间出来，然后你就要等一下才能继续挖。好了，我们好像一组煤炭呢，没错。我把这个刚才挖出来的洞补一补。会，从这边过来。哎呦！个人都会把这些东西堵回去，想要抱个人习惯，你们不要理我，我就是这样，你管得着吗？啊！好了，那我们再继续往下。啊，刚才放的历史在这边就有点讨厌。我刚才干嘛自己放历史来弄自己啊？真是齁，来搞笑的。哇，那么远还听得到熔炉的声音哦，熔炉不是在上面吗？会，有了，我们现在挖到了好多的煤炭，可是还是只有一点点的铁啊。先用这些没什么作用的一些方块把它补回去，好，我回去领我们刚才挖的铁。把刚才我们挖的铁领走，我刚才放在这边烧，嘿，都烧好了，来硬的，获得成就，来硬的，为什么那么兴奋啊？我也不知道，问我啊，来都把它补回去，这是一个莫名其妙的习惯。好喽，那我们继续往我们的11层出发。哦，底下好暗哦，我刚刚忘了插火把，插。